我使用 YouTube 把我的部落格文章上传影音约有2年多，整体来说即失败，原因出在我制作影片方式主要为用语音播放文章一遍，但也花不少时间。近来因为公共电视，因为我使用静态牛车来去截图而频繁检举，这频道来日无多，所以我有以下说明。一，根据著作权法相关规定，我关于牛车来去聚集图片虽然未取得授权，但我是基于合理使用相关规定使用影片截图，并且多为静态。静态图片呈现方式为一张图加上几句台词，主要使用目的为看图评论。二，这是所有合理使用情况下均会出现的现象，例如许多人评论某些影片或是名嘴发言，均会使用截图，然后评论者加以评论。三，我认为我的使用方式属于合理使用，但公共电视显然不认为，并且有检举我，检举到我频道下架的趋势，所以我要表达一些看法。一，我使用的是静态图片，并且占你们一次两集内容的极少部分，你们公共电视播出的是影像、声音、音乐都有的影片，根本无损乃至取代牛车来去在公视或华视播出的影片。二，一般使用播出影片的其他 YouTuber 大多是二次创作，而且大量使用很可能是盗版的影片，或纵然不是盗版，连影片的语音音乐都加以使用，很容易使人完整得知剧情，并因此产生不想看、不想消费的情绪。我评论的不过是剧中人物的一两句话，我取得影片是透过电视录影合法合理使用，你们公共电视就忍不了。因为我确信这是合理使用，根据智慧财产法院相关判决，我认为我可以主张合理使用。例如智慧财产法院103年度刑制上议字第33号刑事判决，以著作权法第52条而言，我国宪法第12条规定，人民有言论及出版之自由，而人民发表之言论涉及评论时，往往不可避免有引用受评论之他人著作之必要，此时若仍赋予著作权绝对之权利，可以预见著作权人将只同意或授权锦上添花之评论者利用其著作，而对负面评论者拒绝同意或授权。如此一来，不啻给予著作权人得假著作权之名行操控言论市场及阻碍资讯透明流通之时，当非著作权法保护著作权之本旨，评论者所以得主张合理使用他人著作，系为调和资讯自由权与著作权法两者间之冲突，认为在保障民众接近资讯之前提下，著作权应限缩其权利上之主张，举轻以民众，我使用极少量影片截图在著作权法的天平上属于合理使用的范畴之内，只要看过我相关评论影片的都能够明白，我不晓得公共电视是因为我的批判性评论而如此努力的要如同上述判决所称，人民发表之言论涉及评论时，往往不可避免有引用受评论之他人著作之必要，此时若仍赋予著作权绝对之权利，可以预见著作权人将只同意或授权锦上添花之评论者利用其著作，而对负面评论者拒绝同意或授权。如此一来，不啻给予著作权人得假著作权之名行操控言论市场及阻碍资讯透明流通之时，你们公共电视这么玻璃心，不容许我对牛车来去使用截图评论，你们要如法官所言，假著作权之名行操控言论市场及阻碍资讯透明流通之时，我向 YouTube 官方申诉但失败，若我的频道因此被封，我将取以下做法。一，我将对公共电视起诉，主张公共电视侵害我的言论自由，主要争点将集中在我使用极少量静态影片截图是否构成侵害著作权或是否构成合理使用。我认为我主张有理的原因是，如果法院判公共电视胜诉，所有 YouTube 上对电视电影影片的二次创作评论全都没有存在余地，并且将对言论自由造成寒蝉效应，严重侵害言论自由。当然我也不能排除公共电视有胜诉可能。二，我同时将开辟另一频道重新上架我的评论，我当然也会重新上架关于牛车来去的评论，
但在法院判我胜诉前，可能使用一到两张截图证明我的评论基础来对牛车来去评论。最后谈点别的。一，我创建 YouTube 频道的初心与目的很简单，就是要把我部落格的文章声音影像化。因为我发现我经营部落格，其母公司陆续扑街或把部落格收掉，为了部落格文字不会比我还早死，所以我把部落格文字影音化。我认为 YouTube 大概活得会比较久。二，我 YouTube 频道的点阅极低，原因很多，但我也没有意见，反正不违背我的初衷，能保留文字就可以了。三，我对此剧的兴趣主要集中在地主佃农、台籍日本兵的描述，大概都已经播完了。如同前述判决提到的，是否公共电视著作权人将只同意或授权锦上添花之评论者利用其著作，不得而知。但我的影片点阅那么低，还可以被你们看上眼跑去检举，而且我根本就是合理使用，检举我根本太玻璃心。至于我会不会主张法律上的权利捍卫我的言论自由，我只能说我过去说过这类的话，但从未保留法律追诉权过。牛车来去的好坏要靠你们自己影片的素质，不是打压不同意见、假著作权之名行操控言论市场及阻碍资讯透明流通之时就可以成功的。 BlackJack 2023年3月16日。